迎接过年，为了解蔬果、肉类、甲花卉的供应以及物价状况，市长为特伫农局长甲农会总干事等人陪同，特别前往安南区批发市场关心。农会表示，蔬果等作物的收成充足，价销嘛真稳定。另外，肉类等特产的部分，随着市场需求增加，价销有淡薄仔起，不过拢伫会当接受的范围。会中市长除了指示加强供销甲调配，嘛趁机会先甲摊商请安拜年。那我们今年大概看起来，大概蔬果的价格都还是平稳，稍稍上涨。然后肉品的价格像猪肉这一类鸡肉也大致上涨在1成以内。那鸡肉是持平。那水产品的价格就不一定了，有些进口的水产品。像土托鱼就上涨很多，有些像台湾鲷就比较持平，小小上涨而已。那上涨比较多的是花卉，因为花卉都是年节应景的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买。市长跟大家推荐最好的就是台南的火鹤，火鹤一方面桂你爱和鹤，一方面红色很讨喜。这个市长推荐有一些评价又讨喜又好的一些蔬果啦，或者是这个鱼肉啦，或者是花卉，都是欢迎可以买最好的本产的。欢迎大家，祝福大家有一个快乐的这个农历新年，新年快乐！根据了解，台南整体农渔产品的价销甲其他县市比较起来拢差不多。虽然应景的花卉有起较济，不过市长嘛强烈推荐咱在地平价嘛真好格调的货货，欢迎市民多多选买。台南新闻，阮是何乔邦采访报道。